这里肩部是一个大象，肩周炎，我说其实没有这一套，非常难治疗，绝对不好治，因为它肩部有分。如果我们刚开始在讲上背部的时候，说肩后痛，因为肩部你举起来，有些人会痛前面，有些人痛后面，对不对？那也有人痛上面这一点，也有人痛旁边。对，我就是这个。啊，你是痛旁边哈。对。如果没有这一套，你不可能分得那么清楚。那治疗也不一样，后面痛这里，那就推这样对过来，就是推这里。那如果旁边痛，前面痛，上面痛，推这里。但是这里现在还多了一条，这一条，那它的位置是怎么样呢？这一条对过来，刚好对到胸乳头，所以我说对乳癌患者特别有效。那也对什么有效呢？你看这里对过来乳头附近的，只要乳头这里前面，我们早上也做了一个，就是他感觉这里前面痛，那因为他对过来刚好乳头，所以这一条还有对哪里呢？肩部，你感觉里面隐隐痛啊，痛点好像很难描述的，这一点我发现这一条非常有效，甚至这时候在里面你也不知道后面还是前面，感觉隐隐的，那这一条可以先推推看，还蛮有效的。好，那也就是正确这一条管理哪里？上面、前面、旁边，还有腋下这里，还有侧胸，它管到胸部的侧面。那这一条管到中间的胸部，这样大家了解了吧？所以为什么乳癌患者也可以用？那因为它对过来乳头，所以它对肺部，所以肺部也会有效。对，我非常咳嗽经常咳嗽。咳非常。所以我们现在如果推这一点，我一般还会再加强这一点。我觉得这一条也是一个非常有效。那加上如果有咳，那更不用讲，一定这一条也先要帮他推。那但是他这里我用我原来的原始点，一定绰绰有余了。推这一点会不会改善？也会改善。我发现这个痛推这里竟然也可以改善，所以我确定这一条不能取代这个不能取代，因为有些人前面痛、旁边痛或上面痛，你光推这一条，他还是会感觉有5分改善，但真正推到这一条，全部改善。只有少数有些人你推了，他确实就完全改善，也有这样的个案。所以我现在把这一条当作怎么样？当作它可以强化这一条的原来的点的功用，但不能真正完全取代它。所以原来的点都保持，但是多了这一个点，确实可以有加强的作用。那还有就是肩周炎，它举起来或往后的角度不够大，我们做原来的动作，其实已经角度可以拉得很大。肩胛骨内侧在做，角度会更大。所以这样我们就跟刘医师大量这样研究下来，确定他这样对咳嗽啊、胸闷啊，还有肩周炎方面都有帮助的效用，所以算是一条很重要的线。所以这一次就我特别把它当做一个参考点。那我们现在来做它这个比较容易治了，它是这里嘛对，主要是这一条。什么时候比较痛？晚上睡觉的时候吧。晚上一般常常都是晚上，所以我说10病9寒。那晚上如果比较痛的话，那还要温敷。那现在也痛嘛也酸疼，就是这么举到这儿就不行了，后边这么到这儿不行了，上不去了。这里就举不起来。这你看到这儿都没问题，这就上不来了。一般如果患者去医师那里，他有些人举不起来，有些往旁边，有些人往后面。一般如果我没有这一套，我在台湾都有，我教过很多医师，那我会问他们，你们治疗方法一样吗？他们都会跟我讲不一样，因为有些人举起来会痛，有些人往后会痛，所以他们治疗方法不一样。当你听到这样的答案，你觉得对吗？不对，你看你们已经变内行了。很显然，那这样的医师多吗？几乎都是。我相信大陆也不例外，因为他们一定会说不一样。
举起来会痛，跟往后会痛一定不一样啊，不同角度。事实上，你还是要追问。你说不一样就错了，你还要问什么？举起来痛哪里？也可能痛前面，也可能痛后面。往后会痛，也可能痛前面，也可能痛后面。你没有进一步问他痛点在哪里，你就不知道怎么处理了。那即使问出来，你真的会处理吗？我看还是不一样。要找到那个开关很难，所以我不相信肩周炎可以一针就解决的。如果这个医师有办法一针，那这个针已经把我的几个开关怎么样，都把它盖刮，那表示我的开关不是大开关了，竟然被一针把我的开关涵盖了，这不可能的。所以我才说，针灸如果说有一针可以全部都针好，那绝对不可能，因为我这样一找大开关找了那么多年，我确信它一定有分的，啊，这样大家如果没有这一套，你们怎么分？不可能啊！所以我们讲完，几乎都已经知道答案了。所以旁边按我们的肩胛骨，还有治疗到胸部的侧面，这个一般女孩子也会，乳房侧面痛都会找妇产科。如果有这一套就不用找了，就是按这里。它侧面就会好啊。如果痛中间，乳房痛中间，就是按肩胛骨内侧。好，这样大家知道了哈。来趴着，我们开始来做。你忍一下啦哈。好了。这里疼吗？不疼。这里呢？不疼。这里呢？不算疼。这里呢？有一点。这里开始疼。对，这儿开始疼。这里开始疼，可以忍受吗？可以。这里疼吗？疼。这里也疼。对。这里疼是吗？对。这里疼吗？差点。这里比较疼，好，这里厉害哈。您这样多久？您说？有快1年了吧？好几年了。1年哈，1年还好。找过医师推吗？没有。没有，为什么？不信。不信啊？他是不相信医师的。那你相信什么？哎呀，是想自然会好。我相信自然会啊。那你相信自然已经相信1年了。还不好啊。还不好，还继续信下去哦。你相信你自己哦。这个还不错。他对自己很有把握，很有自信的啊。他相信自己，好，应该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有效，这样就够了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揉完我们再来测试第2条，看看他的感觉。来，您先起来看看，那个肩臂现在，先不要穿鞋子，您就看看。搁到这儿了。可以了哈。对，是弄到这儿了。我们平常在家老是自己这么钻。他抓到哪里你知道吗？他相信自己，原来自己也不可信。他痛哪里就抓哪里，他抓1年也不会好。所以他这个他这样一讲又告诉我们一件事，真的，你抓这样抓到患处，真的痛处，抓1年都不会好，抓2年也不会好。所以痛处能不能按？所以我这一套就是从患者身上找答案。他们告诉我们的每一句话，我都把它一一记录，归类。所以你看我的禁忌，患者感觉痛处不可以按。你看这个他也是在讲我的禁忌哦。好，您不错，您再趴着我再帮你做一下这一条。谢谢。大家看肩胛骨内侧炎这个手法以后也会教。这一点疼吗？不疼。这一点不疼啊？不疼。这一点疼吗？有。这一点有一点是吧？对。这里有一点好。因为我知道，如果肩周炎这一条多少都会帮助。这里呢？这疼。这里疼对不对？对。好。那这里疼吗？不疼。这里就不疼，这里也不疼。好。那你痛点在这里。好。好。好，你再往后举看看，看那种感觉。
行，真不错。跟刚刚比起来是差不多，还是有加强的作用？比刚才要好一些。好一些，所以我说有帮助作用。所以现在告诉各位就，因为有些也曾经听过我的课，那如果这样，就是还要加强怎么样？肩胛骨内侧，再帮他按一下，让他多舒服一点，所以它有加强的作用。好，谢谢您。谢谢。好。